快看，这只顶级掠食者霸王龙竟然遇到了危险！海面之下，一只巨大的苍龙锁定了他们的行踪。虽然成年的霸王龙在水下也能保护自己，但是它带的这5只幼崽就没有那么好运了。要知道，苍龙可是海洋中的顶级掠食者，它拥有巨大的咬合力。意识到危险的霸王龙只能带着幼崽全力游向对面的小岛。霸王龙的骨骼中充满了空气，所以它也是一个游泳高手。它的幼崽必须要紧跟着它的龙妈妈。可是就在即将要游到岸边时，最后面的这只恐龙宝宝被苍龙无情地抓走了。龙妈妈也只能无助地看向海面。霸王龙的幼崽存活几率非常低，只有1/3的幼崽会在这种残酷的环境下生存下来。在这危急重重的白垩纪末期，这里的生物长得都非常巨大，这里的海龟都要超过2吨重。见到上岸的霸王龙，筑巢的巨龟也得给他们让路。霸王龙被一只腐烂的巨龟吸引过来，但是这只巨龟的壳子真的太硬了。聪明的霸王龙想到从巨龟的腹部试一下，但首先需要把这巨大的家伙给翻过来。很显然，霸王龙掀它的时候有一点吃力，但它强有力的后肢也不是盖的，巨龟瞬间就被它掀了过来。幼崽们也想吃一口，但是龙妈妈可没有打算分给他们的意思。估计只能等到龙妈妈用餐完毕，他们才有机会可以上桌。所以这些可爱的龙宝宝只能尽快的学会生存技能。霸王龙虽然不是陆地上最大的恐龙，但它只凭咬合力、嗅觉和智力就能碾压所有的恐龙。霸王龙可能唯一不自信的就是它前面那2只小爪子，因为这双可爱的小爪子真的太小了，以至于连它自己的下巴都够不到。这双小爪子仅有80厘米。说实话，它也就比我们人类的手臂长那么一点点。有人就突发奇想了，如果和恐龙的前爪掰手腕，谁会赢？我想说，那你可能就想多了。这家伙前肢虽然很小，但是肌肉却十分发达。就他的这双小手举起200-300斤的物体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所以掰手腕的话，不把你的胳膊掰下来，他都不姓龙，因为他的脑袋太大。其实他这双可爱的小短手，主要还是起到一个平衡身体的作用。你可能认为他这么重，肯定跑得很慢吧？其实这个家伙奔跑起来的速度可达到40公里，所以在那个时期追捕猎物也应该不在话下。霸王龙我们就讲到这里，关注我不迷路，让我们下期见。